欢迎继续回到新闻大白话，我是王尚志。在中美大国博弈，我们首先先来看的部分是美国总统拜登最新的这个状况。那么媒体讨论好多，包括美国，他是不是第100次迷路呢？拜登在费城演说的时候高喊美国梦，可是在下台的时候又出现了他那个迷走的状况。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画面哦，这个就是他准备要下台，突然不知道方向在哪里哦，然后走的部分又停住了哈。那么他这次呢，其实是到造船厂去演说完毕的时候呢，向左转身朝幕僚比了手势。那最后其实顿了半天哦，后来幕僚引导他才顺利的走下台哈。那么其实讲到这个拜登的部分，都知道他先前其实还对自己的部分，包括穿皮鞋很有道的坚持。但是随着那么多现在受争议的他是认知的这个行动或者是怎么样的影响，那么据说他现在包括比如说登上空军1号的时候呢，他改走矮梯，还有现在越来越常看到他不再穿皮鞋了，改穿布鞋，因为先前有踉跄的这部分摔跤的部分的状况，过去他是觉得不够体面啦，但是近几个月他已经不再坚持了。在此同时，那么拜登的选情是不是有一些蛮不错的一个成长呢？首先，先来看裴洛西哦，裴洛西最近公开的力挺拜登继续参选，而且他说，对我来说他还是个孩子。都知道裴洛西当然是老太太哦，但是说拜登是个孩子，这是这种很亲近的一种表达的这种坚持吗？当然，这里头还是要看，那么拜登其实还是有继续的动作，包括想尽办法避免未来的债务上限危机还是会发生，因为这个部分可能是他最大的在国内的部分的影响。那么我们待会会来看一下他的这个有关于他最新的支持率。不过呢，最近其实有关于中美关系当中，当然还是在于美债。那么先来看，那么6月之后还不知道，不过最新的统计出来了，在5月的时候呢，日本跟中国是齐抛美债哈，单月减持了304亿的部分的美债，而且中国持仓竟然破了13年的低点。所以叶伦去之后呢，是不是会有相关的影响？这个指标在这个数字上也凸显出来的。那么美国财政部也表达了，今年5月的这个国际资本流动报告显示呢，日本和中国真的是大幅抛售美债，那么可能还是对于这个美债违约的疑虑是主因。我们拉回来讲刚刚有关于拜登的部分哦，拜登最近在民调方面竟然超过了略超过了川普哈。来看37%对35%小幅领先，好像有点胜算哦。来回过来看美中的部分的这个对弈，这里头突然美国运输部长提出中国的自动驾驶技术有国安的余力哈。那么就他提到，就像是电信或 TikTok 一样有担忧，人们对技术也有担忧。那么网络上特斯拉就不用担忧了吗？当然，美国也有一些做法，比如说电动车的电池回收来补助。美国政府补助的部分是要逐渐挑战中国主导地位，因为你既然生产没有办法赢过中国，回收是不是可以呢？而且可以获得补贴来削弱中国主导的地位呢？那当然来看现在有关于中美两国方面非常关键的这个部分呢，这里头美国媒体声称中国大型邮轮可以用于两栖作战，构成严重的安全挑战。那么在这里头根本信誓旦旦的是美国的媒体这么说。不过总体来说，还是看到最近在整个讨论更多的还是在于说是有2位官员，包括了伯恩斯，包括了助理国务卿康达，说是他们的信箱被骇客入侵，而且说是中国的部分的骇客啊。所以，是不是为了要提前了解布林肯的想法呢？那这个部分其实有指控，中国大陆方面其实是否认的哦。那么这里头还包括了现在美国方面也强调了美国的战略石油储备，表达他说不会对中国来出口哈。但是有美国议员反对，所以利弊之间当中还是有很多的讨论。因为毕竟这个石油战略储备石油一直累积上来太多了，是不是还是要卖出去？这个部分现在有不同的部分的说法。当然，现在呢有关于美国访问中国大陆的部分，现在我们可以看到政商之间，包括了马斯克、比尔盖茨、耶伦、布林肯、凯瑞，以及最新的部分包括了季辛吉。那么这2位布林肯和季辛吉其实略谈到了一点军事。现在大家瞩目的部分其实就在于，那么包括虽然季辛吉访华，对于中国大陆能不能有一些情感或情怀上面中美的这个部分的化解，但无论如何还是在于有关于军事方面对话有没有可能。
能有所推进。那么，对于美国高官陆续有那么多人在短时间的访华，成效不彰，共和党当然还是大力的批评拜登政府。那么这里头，在美国之音的部分有访问国安会的发言人，美中两军的沟通现在关闭，这是相当不幸的。在上一节我们也听到，那么杨伟民教授他特别提到了这个部分对话的紧张，是不是会影响到我们现在台湾方面，那么包括赖清德访华的这个部分的危险呢？基辛级的部分当然这次获得高规格的待遇，布林肯说凸显了对话沟通的必要性哈。这个对要性的部分是不是就表达了我们刚刚的刘明教授，你是不是在这方面还可以有更多的诠释？对，因为我看到连续美国、中国大陆方面的高层官员哦，那特别是包含宪锋、包含国务院应该外交部的发言人毛宁，都提到了赖清德过境美国的这个事情，而连续康达跟这个瑞特纳，一个是美国的国务院，一个是美国的国防部，对，哦，负责外交跟国防的，都提到了台湾的重要跟稳定，以及要某种程度表达这个就是一个讯息，警告北京不要去影响到整个台海的这个稳定跟现状。这个话都讲得很直接了，因为在现在高层层面哈，一方面他们是要安排11月份习拜会是的这个氛围，所以你看的连续几个我们上面提到的那么多个，对不对？对哦，那这个布林肯、叶伦、凯瑞哦，所以呢，他们都想要去北京，已经到了北京，然后呢又在印尼见了北京。但是呢，从他们的角度，如果在讲到台海的议题，讲到赖清德访问过境美国的时候，可能会产生引发两岸的这种紧张的情势的时候，这个层面的不一样，所以让他们的副手拖出来讲这个话，而且话都讲得很重，对，而且连续在国会讲，到布鲁辛这个 Brookings 去讲，对不对？谢峰也同一个时间讲，对，那特别关键就是说，当赖清德说他要走入白宫的时候，他说台湾总统如果能够走入白宫，则我们的政治目标就达成了。我们台湾的媒体分析真的没抓到重点。台湾媒体分析以为说他过境美国想去白宫，像这个尹锡悦一样去唱那个 American Pie，觉得风光，个人的风光。No， 你要理解赖清德说他是务实的台独工作者。什么叫做政治目标达成？我觉得北京不会以为说他只想要去白宫喝个下午茶。No， 对，他是在选总统大选的人。当他讲这个话，尤其他为什么在这个时间点讲话？他因为之前安排过境美国被美国打压，一定是这样子。没错，因为美国不可能给他超过这个今年4月份蔡英文去美国的那个规格。是，蔡英文是总统，你是副总统，而且你要竞选总统。如果你超过这个规格，表示什么？我等于是加码你，我在你身上盖印认可你，对不对？当然不可能。而蔡英文在4月访美的时候是被拜登是打压的，因为他要见麦卡锡，对不对？他到纽约市的时候，纽约州长、纽约市的市长都是民主党籍的，都被拜登政府要求不能见他。是，后来好不容易从隔一个河把那个 New Jersey 的州长跑去纽约见他。对，所以赖清德大概很不甘心。然后把他真的心里面的话，要达成的政治目标讲出来，这个一讲糟糕了，这个桌子掀了嘛。美国反应也很激烈啊，我觉得他就把桌子掀了。对，美国马上就透过《金融时报》7月19号就在告诉他，这个我不接受，对不对？然后呢，连续2次康达跟这个 Elder 瑞特尔他们都说这个不能，然后呢都警告说台海的这个重要性，所以是。我现在是觉得接下来是怎么管控这个东西美中之间还有将近1个月的时间不到，那赖清德一定会过境，因为这是布林肯讲的，对，这是惯例，8月15号左右，所以呢，接下来这3个礼拜多，我觉得美中之间一定还会针对这个事情是有怎么样的这种联系，甚至冲撞。是，李阳君，那美国这些人恐中真的恐得不可思议啊！这个居然说中国大型邮轮可以用2栖作战，我原来以为只有我们中国会有一些，我们台湾啦，就我们台湾有军盲，对不对？讲说这个其实210的命中率的这个飞弹的这种军盲，
就没想到美国也有你大型邮轮你怎么去做两栖作战嘛？人家大型邮轮，第一个你有没有那么深的深水港让你可以靠？对，第二个就是说你靠的时候，其实你还有旁边还有补助的小船去把你推到靠岸。第二个，你人要怎么下来？是对不对？好像这些都是问题。其实他讲的是什么？你知道，这美国媒体他们担心的是什么？是中国现在的滚装货轮做了很多。其实我们比较担心的是滚装货轮。什么叫做滚装货轮呢？就滚装货轮就是运汽车的船，叫滚装货轮，就是说它那个板子啊，一放下来以后，车子就可以开下来。它譬如说现在像比亚迪，对不对？它外销，它就用滚装货轮，比亚迪自己有自己的滚装货轮，或者是说，那种卡车啊，那种商船，那种运车子的商船，那叫滚装货轮。你只要那个吃水够深，就算不够深，好涨潮的时候，只要扣深能够靠到码头边上，那个板子一放下来，车子就开下来了。这个是我们在防卫作战最担心的中共的这个客货轮里面，我们最担心的是这种船，因为它很快用这个货轮可以把它的战车啊，把它的这个悍马车啊，军用的轮型车辆很快可以下来，然后它的战备物资也可以用这车辆直接载下，对我们威胁是很大。但是油轮是绝对不可能的。所以美国，我现在发现美国其实也没什么了不起，他们也有军盲跟我们一样也有军盲，这个而且是。怎么讲？就是恐中恐到已经已经失去理智了。另外，我特别要讲一下季辛吉我觉得季辛吉这次去访华各位知不知道季辛吉其实我们抛开这种国家意识观念来讲，他确实是一个让人家很敬佩的一个外交家。可能各位不晓得在我那个年代里面知道，第4次以牙战争的时候，就赎罪日战争是季辛吉去穿梭外交，让这场战争停下来，不再继续打下去，双方停战。对不对？我们要经常讲说，美元来讲的话，以前是黄金美元，后来讲石油美元。石油美元是谁促成的？是季辛吉他去跟沙特那边谈，以后变成美元，所以对美国贡献很大。是第三个，我觉得，当然我不愿意，对我来讲，我是军人，我觉得他促成了联中抗苏整个国际的大战略。对，所以继续讲起来，他是一个国际大战略的学者。你这些布林肯、拜登在他面前真的是小儿科。你整个世界搞像俄乌战争啦、围中啦，然后这个冷战、新冷战格局，你怎么跟季辛吉比？所以我觉得季辛吉出马可能对中美双方后续来讲，甚至有可能促成拜习会的可能性都很高。是韩冰，我觉得布林肯真的是外交上很不够格的一个人，因为其实季辛吉我们当然都知道，他在去之前就有跟拜登有见面过，所以他其实一定接受到拜登的某些授权，来让他去中国大陆进行访问。可是美国自己的目的是要把它包装成这是一个私人访问嘛，因为这样你才有存 Q 的空间嘛。结果布林肯这样一讲说他回来，我还在等他报告，那你不是直认了他就是特使吗？对不对？你不等于就承认了这件事吗？对。那请问一下，那你的回旋空间在哪里？你自己主动放弃，所以布林肯这个人真的脑袋装不知道是什么东西。我觉得这个人是个不折不扣的草包，我真的不知道他在干嘛。那美国当然现在很急于想要跟中国大陆之间能够至少恢复军事上的沟通管道，至少能够让中美之间的冲突稍微降温一点。对，因为这样对拜登选举或是他接下来安排 APEC 啊或者这些东西都会比较有利嘛。是，因为他也希望能够促成拜习会。可是中美之间的问题错综复杂，当然不至于如此简单。就好像厉将军刚提的，我去查一下那个登这个好笑军盲文章的媒体，居然是福布斯福布斯竟然会登这种东西，真的是邮轮可以变两栖作战，我真的是天才到一个无以复加，我不知道该讲什么东西。但另外他讲这个倒是真的，也就是中国大陆的自驾技术会不会有间谍疑虑？是会有的，是真的会有。因为同样的，中国大陆也怀疑特斯拉会有，所以中国大陆的一些相关敏感区域是不准特斯拉进去的。是。那这是很正常，因为所有的你要自动驾驶，你车上一定有一大堆的镜头跟传感器。对，那这些镜头跟传感器，它会做一件什么事情？收集数据。对，它就会收集非常非常多的数据。那如果你的机密敏感的区域的话，它被它进入的话，它就把里头相关的资料都收集回来。所以这个疑虑是不是对的？是没有错。可是问题是大家都一样，所以你同样的也必须要对特斯拉有同样的疑虑才对。请稍微休息片刻，再回到新闻大白话。
欢迎继续回到新闻大白话，我是王上志。中美两国的外交战不仅暗潮汹涌，现在明着来哦，我们要逐一来拆解来看。先看美国方面，美国方面现在是布林肯在下个星期要访问亚太地区的3国，哪3国呢？纽、澳、东加，看得出来都是太平洋这边的3个非常主要战略地位很重要的地方。那他这边也提到说呢，他在国务院对国会美国国会提出的报告说，中国在美国承认的12个太平洋当中的8个国家拥有永久的外交设施，强调美国要迎头赶上。不止这样哦，拜登也要启动了。拜登2月将会2度的跟太平洋岛国的领袖开会。那么在这里头也特别提到了，美国负责跟3个主要太平洋岛国协商的总统特使尹汝尚呢，他特别提到现在会怎么做呢？不只是外交动作，还会包括在这个财政年度9月30号结束之前，会批准提供新资金给这个3个太平洋岛国，是相当重要的事，好难得啊！美国拿出钱来了，而且还同时看哦，美澳前阵子不是说澳洲跟中国大陆很紧密吗？现在美澳举行护身军刀的军事演习，美国方面表达说是跟中国显示他们的盟友是紧密相连的，并没有被你分化啊。美国、澳洲的这个11个国家的军演习是7月21号为期2周的展开。那么，美国海军部长他特别提到的部分呢，这是要向中国展示团结，而且呈现美国安全和民主价值观。我们看这个是美国方面，来看中国，中国大陆现在也是动作非常的积极。来看，首先是中国大陆的外交部副部长呢出席了金砖国家的外长线上会议，这是线上会议，但在此同时，我们看到王毅则是提前动身到伊索比亚，那么来伊索比亚说是要跟一国的人民在一起。他的这个动身呢，其实当然还是在包括在非洲当中的这个部分的这个行程。为什么到非洲呢？主要是王毅要出席7月24、25号在南非举行的这个第13次金砖国家安全事务高级代表会哦。这个会议在我们的节目当中谈了非常多次，会是金砖国家目前的这个各方面团结联盟进展非常重要观察的一个指标。而且不止王毅，那么接下来在金砖5国峰会在8月就要开始了，这个部分呢，东道主南非，那么目前有44国有意入盟，习近平会来哦，所以这里半数已经提出正式的申请，所以南非这一局啊，可以看出中国在金砖国家的主导性，而且现在还不止，可以看得到习近平的部分最近在北京会晤了杜特地啊，那么菲律宾啊，他虽然是前任的部分的总统，但是呢，现在他还是表达，因为杜特地跟中国关系真的很好，习近平表达说呢，希望中非关系重回正轨，来发挥重要作用。什么叫重回正轨？是针对小马可仕最近跟美国方面的这个部分的天平的倾斜有关吗？那么他也表达了杜特地回国峰会将会说明2人沟通的内容，是在对小马可仕有点施压的意思嘛？所以中国官方没有2人会晤等提前预告哈。不过王毅、马朝旭等都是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这个外交的意见正在统整当中。那么金砖国家的部分看起来进度已经启动了。那么美国方面的动作频频，有明教授你怎么看？习近平外交4个层面：大国外交、周边外交、开发中国家外交，或者现在我们流行叫做全球南方外交，还有呢多边外交。多边外交指的是联合国、国际组织是官方的、民间的。那这个大国外交啊，你如果进去看他自己的设定中国外交部相关的这个自己的设定，只有3国，或2个国家一个区域，美国、俄罗斯、欧盟。对不起，日本不在里面，印度不在里面。大国外交对习近平对中国而言就是美国、俄罗斯还有欧盟叫大国外交。是那全这个周边外交，那这个就涵盖的范围就全面了哈。周边外交。现在的周边外交，我觉得它的重点是东南亚、中亚、中东，是周边，对，日韩印，哎呀，放牛吃草了，看你要怎么对我吧，对不对？反正我不跟你直接对杠，但是呢，你如果要对付我，我也不会客气，对，大概是这个态势那周边外交这里面，你就看到上一次在东南亚
东协开这个外长会议的时候，王毅就讲得很清楚，是对不对？对。然后呢，在中亚跟中东呢，尤其中亚部分，上一次这个上合会，那印度刻意把实体会议变成这个线上会议，可这个上合会还是扩大。对。中东当然就看到今年一直以来3月10号，伊朗、沙烏地阿拉伯在北京达成一个建交协议，恢复建交的这个协议。对，从此你就开始看到整个中国大陆的这个影响力完全的很深刻的进入到中东啊。当然，相较于美国过去，这个还是有差别。可是我特别注意到那个巴勒斯坦的领导人叫做这个阿巴斯他也到了北京去。我最近在看这个以色列跟巴勒斯坦之间的问题，因为最近冲突很大。对尤其是年轻世代的这种就是军事上的这种，就是说游击队的对抗以色列跟他的冲突非常多，而且死的人已经在不断的增加，双方死的人。那因此呢，因为我亲自去过那个地方，你就看来是不是将来这个劝和促谈的这个角色，从中国大陆这边可以从中东延伸到以色列跟巴基斯坦。那这个是周边外交。对。那全球南方就重点了，包含全球南方，我觉得中国大陆的重点是经济。是经济，他把它当做一个市场，而且透过“一带一路”来帮助你的基建，然后呢，我们共同来发展，就是说这个经济。那大概超过140多个国家，中国大陆已经是他们的第一大贸易伙伴。所以从金砖到这个G20，你看到这个全球南方的这个外交其实是它的重点。那因此，国际组织的层面，你就看到许许多多。这一次布林肯要去纽澳，当然我们就知道。他们各自对于就是美国跟中国的这个政策态度，澳洲比较紧密，但是呢，阿布内斯上来之后的改变，东加我觉得有兴趣了。各位记不记得去年东加那个外海的海底火山爆发，第一时间是解放军的运20，对，横跨整个太平洋到东加来做援助，对不对？那现在布林肯美国终于发现到东加的重要。我也不知道布林肯是多久没去了，因为所罗门群岛这个美国的国务卿过去已经有23年没有去过了，所以呢，布林肯就赶快去那样子。所以有一点是这个临阵磨枪但是毕竟是美国了，而且在这个区域有澳洲、有纽西兰，还有一个国家法国在这边也有它的这个属地，所以其实它对于南太的影响还是比北京的影响要更为深刻。但最近那个所罗门群岛。去了北京回来之后，他并没有改变跟北京签这个安全协议。虽然我们还是不知道内容，但是我觉得应该不是纯粹军事的，可能比较是警察的，或者是军港停靠的。那这个是都会开启到，也就是为什么布林肯现在这么急的在这个就是接下来7月28的时候呢，要到这个3个国家来访问。是将军，我先说所罗门群岛刚刚杨教授讲的。其实我用军事的眼光来看，所罗门这边有2件军事发生的事情。第一件是珊瑚海战役，就美国跟日本在那边打了珊瑚海战役，打个平手以后，接着下一场就是中途岛海战。对，所以可见这个地方重要。那珊瑚海在哪里？就是所罗门群岛跟澳洲的中间。对，第二个我要讲的跟军事有关的这个地方。3分56就是战死在这一边，所以你就知道这个地方在美国来讲，整个南太平洋战役里面其实是很重要，对澳洲来讲也很重要，对美国来讲也很重要。那这段时间为什么就是说美国不再重视南太？因为他觉得没有敌手了，他根本就不理你这些岛上的小国，他反而在这边做核子试爆，在南太平洋岛上面做一些核子试爆，他就吃定你们这些。就是岛国的民众不会抗议，也不懂得这些科学，就算对你造成核子辐射的这种危害来讲的话，他不在乎，反而在这边做核子试爆。所以这美国来讲那现在又突然发现说，所罗门群岛其实他就是杨教授讲，他跟中国签了警务协定，你知道，他不是军事合作，可是他有警务协定。那警军有时候这种只是一线之隔啦，对。那我个人是觉得。中国已经把解放军已经把目光不只是第1岛链、第2岛链，他已经看到第3岛链去了，准备在所罗门这边开始跟这边有所邦交、有所动作，甚至于以后有机会要在这边建立军港，就开始伸向第三岛链去了。那美国当然也看得出来所以说这是为什么布林肯去东加，赶快跟澳洲、跟纽西兰和那个协议，但是所罗门他很气澳洲说你不要跟中国签警务协定，所罗门不答应他就是要跟中国签警务协定。那另外我再讲一下这个菲律宾
菲律宾的选举跟我们不一样啊，我们都知道杜特地他的女儿是副总统嘛，对，然后小马可仕是总统嘛，他们的选举跟我们台湾不一样，我们台湾是绑在一起选一组人马嘛，对，现在什么侯科配啊、柯侯配啊，什么这个配，他们不是各选各的，总统选总统的，副总统选副总统的，所以杜特地他女儿当选副总统，他还有他的一个政治实力，他的政治力量不是靠你小马可仕的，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中国习近平愿意接待杜特地，就代表说他觉得说我可以从杜特地这边来影响到你马可仕的这个亲美的这个路线，对你有所做法。对，这是我觉得说这是为什么会去接见杜特地很重要一个因素。是韩冰，我觉得美国现在正在补课，就是因为他过去忽视了太平洋这些国家太久了。甚至很多国家，它本来有大使馆，后来都撤掉。对，然后现在才在慢慢又回来，重新开馆，然后重新考虑要不要给他们资金援助。但是我必须提醒美国，就是经过了这么多年，人家也都看到了，所以人家胃口也大。如果你再是弄那种什么几百万美金啊，什么这些东西，恐怕这些国家会看不上眼哦。不要忘记，连我们台湾都有很多邦交国，是因为一看到哇，你对那个立陶宛这么慷慨，那抱歉，我们也要同等规格，不然的话，我跟你交朋友有什么意思？同样，这些太平洋的岛国，恐怕看到你现在对乌克兰这么慷慨，那你如果想要重新笼络我们的话，你的价码要提高一点。那肯给钱还挺不错了，以前都不给啊。是啊，以前都不给啊，但是现在你要回来，那当然价码就不一样了。因为中国大陆对他们也不错，是中国大陆也帮助他们很多东西，所以美国要重新回到太平洋这些国家恐怕没那么容易。那美国在这个地区向来是采取双标，大家记得之前你刚刚也提到了，就是一些警务协议这些什么的，然后澳洲跟美国都叫了个半天，结果美国最近才跟巴布亚纽几内亚签一个新约定，还要直接在那边弄基地，直接在那边驻军。对啊，那请问一下，那这样就没有危险吗？这样就不会影响到区域和平稳定吗？反正美国做就可以嘛，其他国家做的就不行嘛。那美国向来双标，这个大家概无疑义啊，也不用再去争执。可是问题是，美国现在恐怕很难重新在这个地方掌握实力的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其实美国的预算已经不足了。因为美国的军费是全世界最高，大家都知道。对，它动辄一年就是7、8千亿美金，而且不断在往上调。可是问题是，它越来越捉襟见肘。为什么？因为现在新世代的武器，不管是建造或是维修的费用实在太贵。贵到美国即使每年调高预算，可是美国的船只数量也好，武器数量也好，是不断在减少。是。所以在这种状况下，美国自己也知道自己面临这样一个状况，所以他一直在怂恿谁？怂恿日本跟澳洲，你们要提高军费，你们要提高军费来帮我来解决这个问题啊！所以密利上次看到日本就不客气的说啊，你们日本应该增加一点军费，不多了，加1倍就好，直接翻倍哎！日本其实以一个和平时期的国家来讲，日本军费已经很高了，它500多亿美金呢，他意思是说你日本最好给我弄到1000亿以上。那日本人受得了吗？我不知道。澳洲是一个全世界根本没有国家会打的国家，可是问题是，澳洲的军费也在节节高升当中。然后美国现在也希望澳洲继续调高它的军费。那问题是，这些国家的国民真的受得了吗？有办法满足美国的胃口吗？我是非常怀疑的。那至于杜特地呢？我个人直接就认为，他根本就是在跟小马可仕两个，一个扮黑脸，一个扮白脸。基本上就是这样。因为大家都知道，现在马可仕所谓的政权实际上是跟杜特地家族结合的嘛，没错，不然的话他在明达纳尔岛那边的势力是不够的嘛，所以他就是两个家族结合之后，其实据说都已经谈好，下一届就是换杜特地女儿来当了，对，所以就是因为这两个家族结合，所以这是一个共治的一个状态。那现在小马可仕因为迫于美国的压力，所以他不得不向美国这边倾斜，对，因为说真的啦，马可仕要去抵抗美国的压力是很困难的，因为小马可仕有很多把柄被美国人抓在手上，是啊，他甚至他现在要去美国都还要特赦才有办法，因为他之前在美国本来是被通缉，所以在这种状况下，马可仕不得不屈服于美国的压力。可是他也知道，他不断的向美国这边靠拢倾斜之后，他其实是抵挡不住中国大陆的压力，所以他必须赶快。我个人认为，根本就是他们两个谈好的，赶快派杜特地去叫那个把小马可仕现在面临的困境跟习近平解释一下。是。
美之间的关系也有类似的状况吗？布林肯说，下个礼拜他要特别去听季辛吉访华的汇报哦。他明明是前国务卿，最近到了中国去访问，角色这么的重要吗？季辛吉访中之前还特别经过这个详细的讨论，下周就要听汇报了。这一出戏是为了什么来铺陈呢？我们看到习近平对他非常高规格而且很温暖的对待哦。2个月之前，他说是美方这场戏2个月就开始彩排了，甚至南华早报的分析说，熟悉内情的消息来源指出，季辛吉此行美国2个月前开始筹备什么呢？就在于希望能够真的对中美关系有实质的进展嘛。我们看到习近平还对他说，哎呀，真的是真正的美国老朋友来了哦。所以当耶伦访中的时候，美国的媒体爆料，拜登几乎每天都要收到耶伦的书面汇报哦，每一场见面，每一场会上的发言以及听到的内容，都要用耶伦用这个中国高官后的详细笔记逐一汇报给拜登，表示拜登对这件事情的重视。所以近期也有类似的任务嘛，这叫做中国式的外交比方说王毅到伊索比亚去见总理，为什么被关注？他这次去南非约翰尼斯堡出席的金砖国家会议的时候，被发现说，他形容词叫做肝胆相照，特别去了伊索比亚因为以班机的时间来看，北京要飞约翰尼斯堡的班机，所有的转机其实都不会经过伊索比亚，但特别他飞到了伊索比亚去落地之后，再到约翰尼斯堡的目的，就代表了所谓对友邦的铁杆的肝胆相照嘛。但是跟布林肯呢态度就不太一样。习近平见季辛吉的时候的热情喊不会忘记老朋友，而拜登在美国很关注这些消息，也不知道接下来 APEC 是不是真的2个人有机会在户外会再见面。但他自己的很多的画面一直曝光在媒体前面，包括了第100次的迷路吗？那么我看看画面上可以看到，拜登站在台上讲完了致辞的话之后，本来高喊美国梦可是下台之后突然又不知道该怎么办，在台上迷航了一下所以这又变成媒体上已经是罕见不鲜不稀奇的内容了啦但是大家接下来要往选战来更激烈的、更密集的选战来进行的时候，现在为了避免让他爬飞机上的楼梯登机时候老是摔倒最近还因此变成把楼梯改矮一点。改短一点，让他比较不会摔倒，然后改穿上了布鞋来因应所以民调的很多美国数字是来自于相关的外媒的报道，说美国蒙茅斯大学就公布民调了，34%肯定拜登处理通膨的做法，却有48%却不认同他在处理失业率上的表现。还有7月19号，美国的另外一所大学所公布的民调，则是有47%的受访者考虑支持拜登跟川普以外的人选，有没有期待第3个人呢？表示对这2个人都不够满意这个比例高达47%。其实美国民众不像台湾民众那么热情投入政治但这个调查数字里面已经展现了目前民意的走向吗？那为了要救选情，这个时候对于拜登来讲，到底该做什么？白宫的顾问呼吁，这个是美国国安顾问苏利文说的。拜登跟习近平最近但是我们不知道这个最近 recent 到底是多 recent， 到底是多久以前通了电话，还同意就核武问题进行战略稳定会谈。那到底内容是什么？是不是真的可以这么密切？那或者是说，像这一次气候大使凯瑞特别去拜访在上中国大陆的时候呢，见了韩正，却暗示说今年11月要一起促成习拜会，不过却没有相关的报道，也没有加以回应。这代表说双方到底有没有可能拜习会在 APEC 上面的这个相关的行程还没有办法确定嘛？中美关系现在是处于一个相对还得透过其他人不断的传话揣摩的阶段。美国国务院的发言人前几天吧，好像才讲说季辛吉去中国大陆访问是民间人士的访问跟我们是没有关系的。好了，他们的老板布林肯跑出来说：“有，我们已经复杂讨论过好久了。美国政府怎么运作成这样子连个说谎都是说得哩哩啦啦好，就算说季辛吉去，本来大家都知道嘛，都是相信说是嫌你拜登之命去的嘛，要不然100岁的老人家，你还有专机可以护送到北京，这没有你拜登谁会做得出来嘛？所以我是觉得不要欲盖弥彰，就是说你拜登想要缓和中美的局势，而且找了季辛吉这位老先生，
在美国有一些智库奚落说啊，他这个已经没有影响力了啊，没有影响力，拜登找他干什么？对啊，在对共和党来讲，当然也不敢去跟季辛吉唱太多反调。对中国大陆来讲，即使说季辛吉带的是拜登的意见，然后来跟中国大陆讨论，中国大陆也会客客气气把他当老朋友，不会当面说像布林肯一样你一言我一语，或者是艾伦一样明枪实弹这样讨价还价，不会嘛？一定很客客气气对待他。中国人的传统就是对老先生家里有一老如有一宝嘛。终于达成任务啦！季辛吉讲的话也跟李尚福谈啊，两边的军队不要这样你来我往啊。那我相信这样一来的话，中美两国啊，包括习近平跟拜登的见面会晤啊，应该是这个指日可待。我们也乐见他们缓和了哈。不过就是说，有关于这个要跟中国谈核武器谈判，谈什么？我就不太赞成这种谈判。我想上几个月前吧，美国的哪一个海军部长还是什么作战部长还讲说，哎呀，我们不怕中国啊，中国的核子武器才400-500颗啊，我们有5-6千颗啊。中国就要至少有1000颗以上的核子武器啊，不然会被美国人看扁啊。不要派着几个人出来糊弄一下哈，中国就不发展核子武器啊。有人说核子武器够就好，错了。这年头你知道要把东西摆在桌上给大家看，对方才会怎么样？吓阻嘛。对，但军人才会萎缩回去。他现在很嚣张啊，我有5-6千颗啊，你400-500颗啊，所以我要把这些军人的气焰给压下去啊。美国军人实在是不想讲他们了哈。那对于这个拜登能不能连任，他自己也会非常的忧虑啊。老先生想连任，那美国也很无可奈何啦，47%不想要投给川普跟拜登啊。那可是问题，美国的选举制度不可能出现第三组人吗？因为共和党里面一定是特朗普啊，民主党一定是拜登啊，其他挑战者还有没有人啊？对啊，其他挑战者都不成气候嘛，这现实问题就如此啊，所以47%也不可能投废票啊，最后还是乖乖回投他们两个啊。但是目前状况是对拜登比较不利，那拜登当然想要挽回嘛，可是因为奇怪，两个人拜登跟川普两个年纪差距不大可是拜登老是有一些状况外的行为变成这个网络上被嘲笑的对象，所以这个对他不利。那他赶快做政绩，就要跟中国和缓，那又要用高科技来钳制中国，卡脖子表示他是真的是反中的那反中好了，你反中就反中吗？你又要跟中国这样子这个求好啊、求和啊，这个政策本身是矛盾的嘛。那你经济弄不好的话，谁让你跟中国卡来卡去？中国经济也会一直受影响，你美国也会受影响啊，所以是没有人得到好处。那你对你拜登的连任当然是不利的嘛。将军怎么看呢？对不起，先请教授先谈一下在这中美关系当中的平衡，待会儿再请将军，不好意思。其实季辛吉这次访中可以充分看到中国用一种关系平衡。我们讲中国人重关系，我讲 relationship 或是关系，他直接翻关系的。习近平说什么？欢迎季辛吉他100岁，而且他访问中国100次，2个100次加起来，对这个意义非常大，所以代表说习是非常重视季辛吉这次访问的。是，这也符合他们讲的嘛？他讲什么？他们以前讲朋友来了有好酒啊，对不对？豺狼来了有棍棒，有猎枪，对不对？以前之前还讲布林肯跟叶伦还不管饭呢，对不对？我还记得我们之前讲不管饭，季辛吉不一样啊，他不止热烈欢迎，一定管饭。他一定管饭，吃好吃满，而且吃好吃满，而且他进来的时候是有人扶着他进来的。而且你看布林肯来的时候，习近平是坐在这个桌子中央，布林肯跟他的那个人是两边离得远远的。可是你看这个季辛吉跟这个习近平是并肩坐在一起，进入这个采访框里面，所以代表说季辛吉的关系过去当然50年来，他整个关系是真的超越不管是布林肯或者是叶伦或者所有人。这一点我们可以看出来，所以有很多的观察家，第一个他指出说，可能是第一吧，有人说中方或是美方愿意借由布林肯这一次的访中来促成两方之间不要再这么的我们讲这个剑拔弩张。因为这个季辛吉他过去一直的他的论调就是美中虽然会有竞争，但是他还是有合作或是缓和之处，而且尽量要以这个缓和之处避免两大强权进入不必要的冲突或战争。这是季辛吉，我之前还接受过很多专访，他不断在重申这些，所以他面对美国国内有很多反中势力一直在骂他，说他的老还灯或者是什么的，反中的人就说他你讲话不能听。问题是季辛吉100岁了，还让你跑去中国展现给你看
但是呢，又有一些观察家指出说，这可能只是一个形式啦，因为第一个他只是私人的，他没有代表官方。这有人说，他是中国邀请他，他以私人的方式来访问中国大陆，他不是所谓拜登派出去的特使，对不对？这有一部分这样讲。那如果这样讲的话，有人说，那他达成的目的可能有限。美中之间可能还是各唱各的调，对不对？没有实质太大的进展。就像叶伦拜访这个中国之后，顶就没什么实质上的进展。凯瑞拜访了中国，对于气候是不是要彼此减碳，也没有任何的这个所谓的明确的这个达成的目的。所以有人说，这个基辛格去可能只是说，这个至少可以跟习讲的话。对，然后让美中论调稍微放缓，但是实质上可能也是没有什么进展，这我们都不知道，我们要看接下来后续的这个动作啊。但是呢，有一些人就说，这其实就是习想要给外界另外一个所谓的讯息 signal， 就是他想要分而治之。你跟中国有好关系的，我们就招待你；如果你跟我们好，一方面讲说要合作，可是实质上又来按铜为刀的，我是不理你的。所以他这种分而治之的一种这个消息呢，是还蛮明显的。那我们现在看这个拜登这个未来这个竞选连任的一个问题点，我之前看6月的 Quinnipiac 啊，就我们这边有提到他大概跟这个川普的这个民调川普大概还有44%，Quinnipiac 做的民调，啊，拜登有48%，所以稍微拜登还领先哦，在6月的时候问题是这个东西接着在选战陆续的接近这个尾声越来越接近的时候，川粉会不会开始陆续集结？这是共和党目前现在要做的，而且他们在打什么？加州现在很多游民问题，让整个旧金山非常严重，还有他许多社会福利的政策，让这个美国人现在非常反感。所以川普有没有可能再起？这个还有拜登的健康问题，现在媒体曝光度这么高，它是造成许多中间选民未来在投票的时候，他们会有很大的问号。虽然美国的领导者、美国总统过去在任内都有什么健康的问题了，我们讲说像这个小罗斯福，他在任内死于心血管疾病那个雷根阿兹海默症，对，后来有人说他在任内其实已经阿兹海默症了。尼克森人家说他心理有问题拜登接下来这个所谓健康的议题，会不会让这个民主党选民或者是中间选民开始对拜登打一个问号？这一点也是川普接下来他可能会做的。不过当然，美国通过升息的确把通膨的这个问题控制住了啦。将军怎么看？如果白宫顾问说呼吁中国要举行核武谈判，还说两个人最近通了电话，这个完全是糊弄的一个新闻，转移焦点。我对这个基辛格的去的看法有一点补充因为共和党、民主党两党都反中仇中，所以布林肯、耶伦、特瑞去都没有松下任何一个口，对不对？是。照理讲，你们是来谈的，应该就是递出橄榄枝，互相谈，减少制裁，减少这个围堵，或者是国防这个建立热线。结果官方的所有人讲的都是不松口的，等于是不知道你为什么来，中国也没有理你。那为什么又安排一个基辛格呢？那就是说，你这个官派的，你不可能违反民意的，反中仇中的去。那基辛格去之前，你既然是拜登已经跟他密谋了2个月，沙盘推演，已经谈了2个月嘛，是回去还要回报2个月。我请问，基辛格是不是传达某些拜登的想法？我这个不是猜你看基辛格讲的讲法，第一个，尊重上海公报。这是不是中国大陆所希望的？不要跟中国跟美国不能脱钩，这也是习近平主张的。太平洋够大，中美两国都可以在这边共享。所以基辛格讲的话是拜登透过基辛格告诉中国大陆他的态度，因为他明的没有办法讲这个跟和中之间的这些条件，但是基辛格带去的话跟习近平回答的话。如果说拜登不注意的话，不在乎的话，何必要回来要跟拜登回报呢？那换句话说，就是透过基辛格放出一个测试的一个东西。第二个，因为这个测试的拜登不可能松口，在选前不可能松口，选后他能不能还能把现在围堵美国自己七伤拳受的伤再继续维持下去？他的选情能不能提高？所以在选前选后一定是2种说法。要不然基辛格干嘛事先花2个月时间跟你商量谈什么？
回来要给你回报，谈的结果怎么样？可见，其实我看基辛讲的所有的内容，都符合大陆的心愿。因为中国跟美国2个核子大国不可能发生战争，所以那个什么核武协定那个也是不是现在子虚乌有的，你知道吧？中国现在有突穿你的飞弹，所以它弹数虽然少，也达到核子的平衡可能性，所以完全是政治上的问题，因为经济制裁这些，但美国自己也受不了。好。接下来来看看最近在拜登的内阁上产生的一些调整，在选前这1年不到的时间哦，大家想，是有一些值得观察的地方吗？例如，他重用了伯恩斯啊，伯恩斯因为精准提供俄乌战争的情报，把他提拔为 CIA 局长来作为新内阁。他说，因为伯恩斯用情报让我国赢得关键的战略优胜哦，本来就是局长，不好意思，就是提供清晰、直截了当的分析。所以接下来习近平跟解放军对攻台是存疑的吗？那美中情局局长伯恩斯哦，在美中经济互相依赖，他说跟中国脱钩很准。那现在接下来到底怎么走向中美关系新的缓和或温和的关系吗？在间谍气球案之后，最高层级的会晤里头 ，CIA 局长还密访了中国，说希望恢复沟通嘛，这是6月3号的报道。所以这个所谓探底立大功是这样吗？拜登还提名了另外一位，这位是第一个女性在海军的上将。弗兰切蒂这位出任海军作战部长，这位可以说是海军最高层级的一位这个海军的将领了。女性来讲，让很多的这个相关的官员都觉得意外，因为五角大厦普遍都预料甚至推荐太平洋舰队的司令帕帕罗来担任。他指挥过伊拉克战争啊、阿富汗战争啊，还在太平洋地区领导海军，拥有丰富的应对中国的经验。结果反而另外提了一位女性，而且这一位成为女性部长，海军的部长，外界关心是为什么呢？有一些特别的意义吗？发现他的背景里头曾经担任过驻韩的美军司令。这个背景难道说让现在在东亚的关系成为拜登接下来关注的重点？所以他还把海军重心转向东海这个角度，指挥过2个航母战斗群的女性的首长来担任上将吗？是不是也代表着拜登的在东亚、印太的布局？而为了吓阻中国，美国再度提出在日本部署多领域特遣队，这个是美国参谋首长联席会主席密利20号的时候罕见接受日本媒体访问所说的代表的内容。他说，日本自卫队的作用不仅对台湾有事的时候很重要，还有对太平洋的所有紧急情况都很重要。它是为了对抗中国威胁而做的多领域特遣队，部署到包含日本的亚洲地区去所以当习近平跟杜特地见了面之后2个人被形容是不寻常的会见。中国官方并没有这个杜特地访华行程、习近平会晤这些提前预告过。但是见了面之后呢，接下来的发展是代表中非关系有可能有转圜吗？被杜特地作为菲律宾对华相对友好的代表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出面跟他会面，是对马尼拉当下外交政策现在过度亲美表达不满嘛？例如刚刚结束的演习等等的。所以呢，是不是也是一个另外做外交的突破在菲律宾这一块那当然为了要反中，其实美国方面所做的各种情治啊，或者是国安的分析里头，常常会很惊人。例如像之前的气球，大家不陌生之外，最新有一个消息是美国媒体的报道说，中国现在出了一辆大型的邮轮，这邮轮到时候是可以作为2栖作战，构成严重的安全挑战。这一艘是中国大陆第一艘国产的爱达摩都号，正在进行海上试航。那么中国正在打造排水量可达14.2万吨级的第2艘国产邮轮。那有这么严重吗？这些船只还可以具备潜在2栖作战用途就把这个邮轮都当成是可以当做国安作战的威胁了那么被说是因为未来中国大型邮轮战队有能力在印太地区任何地方进行战略突袭，所以美国才会这么担心发布这种警告的讯息吗？那大家就在笑连起重机、连气象气球，现在通通反正都可以变形金刚当做军事用途来使用，所以什么都很可怕嘛，委员。
在美国的政治制度里面，并没有法律明文规定说什么叫做内阁，就是总统他自己指定几个部会首长啊，所有的叫做正式的部会首长以及非正式的部会首长，可以到白宫开内阁会议的人，就叫做内阁。他并没有法律明定谁是内阁或谁不是内阁。那有趣的是 ，CIA 的局长在2017年，当时他们成立叫做国家情报总监的时候，跟国家情报总监一起都被川普纳为内阁成员。到了2021年，被拜登当了总统，自己把他说国家情报总监留着就好 ，CIA 的局长就出去，不用来开这经常性的内阁会议，就搞了老半天。他现在又把这个内阁这个再纳为这个 CIA 的这个局长。所以我觉得美国的总统在处理这种事情，好像如同游戏这如同儿戏，实在不太好了怎么会这样的处理事情？当然，可能伯恩斯最近在这个各种情报分析很得到他的欣赏嘛，但跟解放军有关系吗？我怀疑应该是搞不好跟俄乌战争关系还比较密切啊。解放军基本上没什么动作有什么好分析只要他多听听我们帅将军分析就差不多了没什么太大的变化。俄乌战争果然美国相对，而且他最近他们提的这个弗兰切蒂担任海军这个作战部长，不是海军部长，大家不要弄错美国的海军部长是文职的，美国海军作战部长是武职的就实际上军人可以升到最高位叫作战部长。那个怎么讲？叫海军参谋长啦他们的海军部长的海军总司令，不过他们习惯上海军部长大部分都文人来担任是管军备，管军备了那这个弗兰切蒂升任这个最高官阶的海军作战部长他等于就是可以用参谋长那种身份去指挥底下的这些各地区的舰队司令在美军里面是大家都感意外，因为他的作战经验并没有其他人这么丰富而且他担任的大部分的时间里面都不是什么，好像他们的舰队司令或者作战部长以前都有当过航空母舰的，就论资排队，对，航空母舰的这种总司令的经验过，他没有，所以拜登可能是不是在考虑妇女选票对，特别拔擢，他有指挥过航母战斗群，这是航母战斗群OK， 好，那我修正那至于这个嚇阻中国，现在美军就整天想着要怎么去嚇阻中国，喊了几年了怎么到现在还没嚇阻还没嚇阻制而且所有的兵推里面美军都吃亏你也给我们一个兵推，证明说你美军很强大，就现在状况不是这样子，还幻想到的这个爱达摩都号这种大型邮轮可以做2栖作战，让我真的太外行了，这要问帅将军看怎么把邮轮。而且他可能没有搞清楚为什么叫爱达摩都？爱达就是美国一个邮轮公司叫 Carnival 嘉年华公司经营的一系列的邮轮的号叫爱达号，所以取名叫爱达摩都。那这个邮轮虽然是中国造船厂造的，可是谁在经营的？是美国的上市公司叫嘉年华公司在经营的，在管理的人员他派的就美国援助中国来打台湾，就不很搞笑吗？这个当然里面有中国的资金投资，也有英国的资金，这个超邮轮很多人一起投资嘛，中国有投资，英国有投资，那美国当然投资比较多，所以有它的经营嘛，算大股东嘛，那怎么会美国的公司出钱？要不要制裁这个嘉年华公司像我们常见的台湾有什么哥斯达啦这种邮轮就都是这家公司，它可能全世界数一数二的邮轮公司了，很大对很大了所以我是觉得 Forbes 它也是商业杂志，怎么连这个都不懂还是故意要制造谣言所以难怪被消遣港口起重机是振华重工做的然后这个气象气球是海南追着打，美国人真的生病了他已经到了疑神疑鬼的地步抓狂。所以我是觉得美国人要集体治疗，要不然看这样下去会抓狂，对全世界会有危害的他抓狂起来真的会对全世界有危害。那你一般老百姓抓狂也没有关系，你 Forbes 这种大牌的杂志媒体你也抓狂，然后这个时间的关系，委员不好意思，我们待会回来继续深入的讨论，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来中美关系在竞合又要对抗又要合作的沟通管道里头，到底军方这次人事的任命也成为观察的重点。其实啊，女性军官早就在1970年代就在讲两性平权，美国讲得很凶。我从78年一直到2000年，我参观过很多美军基地。我的感受就是说，78年到83年的时候，美国的军官差不多停位在低阶的军官，顶多到了少校 Major。那后来我要看他们刻意两性平权呢，在 Arlington 公墓里面，他那个举行仪式的时候，4个卫兵呢站在司令台上，一男一女，一黑一白，他就4个是这样平衡。那到什么时候？到90年代的时候，看到美国军官的阶级，他们有上校，而且他们那个时候 ROTC 里面为了要鼓励两性平权，他在一栋大楼里面，一栋大寝室里面，中间隔个军毯，你换衣服，男的女的，就他故意这样做的，就表示让你。因为最早以前拒绝女性上船的只有潜艇，因为潜艇的空间很窄，所以不方便要女性。到后来慢慢都开放，所以这个女性上将能够接这个作战部长也是可以的，资格 qualify 很重要的位置，因为他当过驻韩的美军司令，驻韩美军司令你至少要指挥2-3万人的打仗，还包含管制韩国的军队，所以。地面部队，第二个他指挥过2个航母战斗群，那对这个两栖作战呢，跟这个军事作战应该可以 qualify， 可以合格。另外讲这个杜特地，因为现在小马可是很软，一下答应了给美军4个基地，这对中国的威胁蛮大。因为中国如果要武统台湾的话，吕宋岛北边的这4个基地就可能产生作用，因为现在还没有进驻嘛。但是杜特地是当初跟中国大陆搞得不错，而且反对美国的军售，你卖我再多的东西，我打不过他，所以杜特地的立场是很明确。杜特地现在还是有影响的，因为他女儿现在当副总统，他们2个是分开选的，所以将来他的女儿当了总统的话，杜特地影响到他的政策，这是美国看的。第3个讲邮轮呢，就叫笑话了。你看看大型邮轮呢。放旅客上岸去才观光啊，1-2个钟头还走不完。是，那下午4点钟啊就要登船，登到6-7点钟啊吃晚饭。你要拿来两栖作战，不早死吗？那事实上，中国大陆要做两栖的，渤海湾里面的滚装货轮，那可以带着几十辆坦克车，10几分钟一下就港，它是前面开口的嘛，一下就上来。两栖作战是要快，那邮轮呢只有一次。伊丽莎白皇后号曾经当2次大战美军从战地幅员回美国当运兵船干过一次。连将军都不相信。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回来，在中美互相拉帮结派哦，不同的地方在进行区域演习，当然都是互相校正。其中菲律宾的角色受到了很大的关注。其实菲律宾一讲到菲律宾，对中国人他们头很大，因为菲律宾本身就有这种所谓的经济安全摇摆哈。但是你说杜特地跟小马可斯的最大的区别是，其实杜特地在任期内他是属于亲中怨美，但是小马可斯他想玩2手，可是呢，美国压力又很大，尤其是现在民主大同盟哈。让这个小马可斯虽然一上任之后立刻去北京谈生意，可是呢又在这个Harris 一拜访就说 EDCA 下面要有4个，刚才虽然讲了4个基地让美军使用，这是犯了这个中国人很大的忌讳。那我们现在讲这个杜特地，其实杜特地任内的时候，他跟中国做了许多往来，虽然他们在牛二礁、在黄岩岛上面有一些冲突，但是现在杜特地很聪明，他其实一上任第一件事立刻去北京。